刚出锅的牛骨髓。香。牛骨髓来喽，在冷冷他这里上马桶里浇的，一堆一堆的。哎呀，这牛骨髓咋狗叉的出来的？多大劲儿了啊。嘿嘿，哎，纯牛骨髓是这种可以拉丝儿的。这个没有，我吃过了吧？哈。感觉我感冒了之后记性这么不好呢。呀哈，最后一个，整切的牛骨髓，哇，全是脂肪，这两天增肥，脸很胖哈。
姜是很香的。就是吃多会上头。都冻上了，还有人说是假的吗？吸吸骨髓，看这个骨髓多不多啊？太香了，上头神器。这个我只煮了10分钟，再来一个满的。乖乖，香去了啊，这个有点煮酥了呢。